随着中国的新年即将到了，各大休闲品牌开始陆续推出龙年配色，像哈登7、哈登8、反53、AJ38 等等。算下来呢，我已经开箱了不少双了。今天该轮到匹克了，泰姬大三角 3.0 降龙配色，这算是这几双龙年配色里辨识度最高的一双了。用一个词来形容就是喜庆。鞋身采用的是 Surface 与皮革拼接的鞋面，摸起来有一种立体的颗粒感，很有质感。鞋身与 logo 以及鞋舌分别采用深浅不一的两种红色作为主色调，富有层次感，与新年的感觉非常契合。中底以及后跟 TPU 则是添加了一些橙黄色的设计，让整双鞋看起来不是那么单调。鞋身上还有降龙图案的点缀，增添龙年的元素。想象一下春节穿这双鞋打球，那吸睛程度绝对是拉满的，再加上本身不俗的性能，入手值不值就不用我多说了。